有个粉丝说让我给他找100斤小叶石橄榄，就叶子比较小，然后一小颗的那个。我们上这个山看一下有没有。我们刚刚进来，然后就遇到了一棵象头花，你看它也是3张叶子哦，然后所以也叫岩半夏，但是它茎是红色的。然后这个是它的花，跟那个魔芋花很像哦。我们入药主要是用它的快茎去入药啊，因为它属于天南星科的。哦，这棵植物还是我们国家特有的一个植物。我拔一颗，我们用它的根茎、快茎来入药，就这个，就这小颗。被毒蛇咬伤呢，这个也是可以用的。这是一颗华西蝴蝶兰哦，然后它的花期刚刚过，应该过了差不多1个多月了。啊，它的那个茎部特别发达，就是根部，你看全部都是粘在石头上的，这都是。啊，这个是兔耳兰，所有的兰科里面，就是它还没有被列入那种保护的名单里面。这个嫩芽看起来很像变异的哦。我们爬到这个地方呢，终于看到这个石橄榄了，但是这个是大叶的，小叶的话就要比这个小很多。小叶的话叶子只有这么长，然后可能小指母都没有这么大，它这个果子也只有这么小。这里有个石洞，你看那个位置好像有东西住在里面一样，那个缝隙里面薄薄的一块挡住了。这个叶片斑驳的，这个我们叫鸡竹黄金哦，它底下是白色，然后也是一节一节的，像这样子，这样一个一个的，也是一味中药材。这里也有一片石橄榄，但这个是大叶的，不是我们要找的小叶。继续得往前走，这小片地方有的都是大叶的，然后没有小叶的。再往上看看吧。这里还有一根笋兰，下面还有2小颗，花期也是刚过1个月左右哦。它花是大白花，黄色的花蕊。这里有一颗兔儿枫哦，兔儿枫，然后全草入药的。你看它这个叶子就比较明显了，也是可以拿来治。这个有点像什么肺部，是不是？这也可以治那个的。还有这个是鸡竹黄金。鸡竹黄金底下是白色的哦，它的那个快茎是白色的，都是中药材。挖一颗出来看一下，看这样白色的一长条，这种1年、2年、3年、4年，大概就4年，它都是毒叶的。走，这里有一颗很小很小的天门冬，这个是细叶的，这个就是猪中凤尾蕨了。我们下来的路上居然遇到了一棵那个紫兰草，这个草是我们少数民族拿去染紫色花米饭的那个草，真的不敢相信这个地方有空我们就跟一期7彩花米饭的视频，教大家怎么去做彩色的花米饭。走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爬的山了，走回去吧。